直播观众带您来看到现在在台中市政府的国庆升旗典礼，可以看到现场呢实在是涌入非常多的市民们，那现在呢也在进行这个进场的仪式，可以看到现场呢许多市民们还有这个台中市长卢秀燕以及市议员们其实都手上拿着一支国旗，而这个国旗呢每一个人手上拿着一起挥舞，实在是非常的精彩。那其实现场呢超过至少有5000名的市民们，因为呢今天早上在六点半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发放这个国旗纪念品。那其实近日呢卢秀燕市长也有宣布说这一次的国庆典礼呢会发放这个纪念小品，就是这个折叠的牛仔帽。所以其实很多市民呢说他们一早呢凌晨4点就到现场来排队，而且就为了来参加这个国庆升旗典礼，一起来共襄盛举这今年的国庆升旗典礼。那现场呢是目前在台中的最新情形，把镜头交还给棚内。